下一题，他说有一个图形长成原来长 A 这样，然后呢变成 B 这样，变成 B 这样，零点五秒变成 B 这样，然后问你巴拉巴拉巴拉的一些问题，什么是对的？好，第一个30公分是几个波长？30公分有几个波长？一个半。所以呢，30公分一个半波长，所以呢一个波长就是20。对，所以选项是错的。0.5秒产生两个波，就表示一个波是0.25秒，四分之一秒。一个波有几秒叫做周期，所以周期是0.25秒，所以 B 是错的。那你也可以问他来说，一秒有几个波，就是频率，一秒。你可以用互为导数，四分之一秒变成4赫。也可以看前面那句，0.5秒两个波乘以二，一秒四个波就表示频率是4赫，而频率是4赫很小的，所以呢 C 也是错的。那 A 错 B 错 C 错就知道 猪 是对的，但是我们要去算一下。这个图上面呢，图上面啊，根据我们前面学过的公式，然后呢频率会乘以波长，乘完之后答案就知道呢猪是对的。不是对的。好，那么这个这边有一个，这边有一个重点，就是你要怎么样从图 A 到图 B， 你知道它产生几个波，就要懂得全波的意思。那因为你有看出来从图 A 到图 B， 啊，图 A 到图 B 有几个波，由那边你也可以根据啊，0.5秒产生了两个波，有两个波，0.5秒。产生两个波，由那边去算出我们的周期，算出我们的频率，那也是可以，也可以的。所以我们这边答案，好，练习三，请问你谁是对的？谁是对的？这个叙述谁是对的？看一下这个叙述谁是对的？杨生宇，谁是对的 ？A、B 的 B 吗？你选 C， 请坐。你答案选择的是 C。好，这图上的10公分是半个波长，所以一个波长是20公分。他说一秒钟变成这样子，一秒钟多出了半个波，一秒钟多出0.5个波，一个波是需要2秒，一个波需要2秒，周期是2秒，周期是两秒表示频率就是1/2是0.5，所以 C 是对的。然后你就拿去用公式去算，你就会知道波数有多少。所以呢，我们答案选的是 C。好，最后我们看一下练习四，也是问你这样的一个叙述谁是错的。这样的叙述谁是错的？谁是错的？看一下这个叙述谁是错的？谢慧珍，哎，请坐。这上面所显示的50公分是几个波长？两个波长50公分，是一个波长25公分，所以 A 是对的。然后呢，他说，然后周期抖一次，他说一秒钟变成这样子，上面有几个波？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所以一秒钟有4个波，所以频率多少？频率。等一下，这是一秒，绳子一端振动产生一秒末的时候有所显示，1、2、3、4。等一下，如果这样一秒四个波，表示频率是错的、啊，频率错的。那我们哪边有题目看错吗？我们有题目有看错吗？一秒末时，瞬间波形长这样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这题目应该有出错，如果是一秒钟产生4个波的话，那就表示频率应该是4，周期应该是1/4，那表示 B 跟 C 都是
错的，只是看哪边题目有出错。然后呢，如果你的周期，如果你的波长是50公分，然后呢频率是4的话，乘出来应该是200，长200，那么这就是错的。可是因为 B 跟 C 有问题，所以这答案有点怪怪的。不过没有关系，意思对就好了。你懂得我们应该如何判断这个观念比较重要，比较重要。然后如果有题目有错，我再回去查一下，看是哪边出错。但是重点是你要了解我如何去判断周期、判断频率、判断波长，如何去计算波数，这就是我们有关我们的例题跟练习。有人有问题吗？哦，很好。